佩儿。这是八宝的口音。哎呦。且知道没？这个单位不太欢迎小气鬼，几十万的现金放在口袋不用回。今天晚上就算有家也不用回。八二年的拉菲生牛肉配上松露，你想我吃素，我也不要功夫。一条龙的账单签个名我都付，抽情走街口一路玩到中孝东路，年轻人的消费都往口袋塞。黄董太嗨，谁还蹲在角落讲电话应付太太？最好早点回家，这条狗太乖。酒色财气的台北，带着纯金的项链帮我拍新的小姐拉财。妹，酒色财气的台北，带着纯金的项链帮我拍新的小姐尬台。妹，拉财妹，拉财妹，要得拉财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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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得拉财妹，拉财妹。小宝贝带开嘛，耶！我们不说价，说价，敢问在坐下，都坐下，给我一盘下，看我赢光你的衣服全部都脱下，站着晚上我们不讲冷。